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，道听途说不如听我说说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道听途说，分享不同的故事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宋朝时期，在开封有个叫王宇的裁缝，因为母亲死得早，家里只有父亲和他相依为命，因此爷俩生活难免有些粗糙，有些衣服破了都会让邻居的阿嫂帮忙缝补。王宇懂事后，虽然是个男娃，但是对缝补衣服却是很好奇。每当父亲将破衣服交给阿嫂帮忙的时候，王宇都会在阿嫂身旁仔细端摸。久而久之，王宇便开始缝补衣服。王宇16岁的时候，托邻居的关系，王宇来到镇上的裁缝铺当学徒。因为王宇从小便做起了这方面的活，上起手来也相比别人快乐几分，老板很是赏识，不久便收了王宇做徒弟。2年后王宇便出师了。后来王宇辞别了师傅，自己先回到了家中，为父亲量身定做了一件新衣服。多年不换新衣服的王老汉很是珍惜，就想把衣服放在哪舍不得穿，有时也会伤心地哭道，可怜孩儿他娘穿不到嘞。王宇也经常劝父亲，既然有了新衣服就要穿，不然就失去了它的意义。王老汉含着泪点了点头答应了。自此之后，王宇便在家中开了一个小作坊，虽然有一身本事，但是他想先从小做大。王宇从小没有衣服，他理解孩童时那天真的期盼，于是王宇经常会奔走各地的裁缝铺，把别人家店里不要的边角料运回来，自己制作新衣服，然后送给邻居那些贫苦的孩子们。看到那些孩子们天真的笑容，王宇很是欣慰。就这样，王宇的小作坊慢慢的热闹起来。因为他心善不宰客，再加上手艺没得说，就连几里外的村镇都有慕名而来的客户。可是天不遂人愿，眼见王家日子一天比一天好，谁知王宇的父亲却生病倒下了。本来到这个年龄也是谈婚论嫁之时，但是女方家一听说还有个重病的父亲，便纷纷推辞了。王宇也不想占别人的便宜，有的媒婆劝说他可以把家有重病父亲的事跳过去不说，等媳妇过了门再说也不迟，不然再好的姑娘也进不了门啊。可是却被王宇拒绝了。就这样，眼看年近20岁，依然还没娶到媳妇，但王宇依然保持那颗乐观的心，抽出时间便去附近的店铺收集一些边角料。这一次托一个好心的客户提醒，他来到了隔壁镇的柳泉镇，这里有户人家是本地的裁缝世家。王宇来到这家裁缝世家，店老板清楚王宇的用意后，善良的老板便把家里仓库里压箱的布料一并给了王宇。虽说已经过了时，但是相比边角料好的可不是一星半点。王宇千恩万谢后便往家赶去。王宇正往家赶路，看见远方一阵乌云飘来，心想看来不抓紧脚步要遇到大雨了，于是三步并两步加速前行。正当穿过一片树林时，大雨倾盆而下，王宇打着伞便寻找休息之处。有一棵大树因为枝繁叶茂正好遮住了大雨，王宇便在此歇息。当他把雨伞撑开放在旁边后，便生起了火准备取暖。就在这时，一把纸伞从空中砸落而下，王宇朝上方看去什么也没有，于是起身将纸伞拿起打开巡视。就在纸伞打开的一瞬间，一位白衣女子出现在他的面前。王宇被惊得扔掉了纸伞，连忙向后退了几步。那白衣女子抱拳道，感谢恩公出手相助，我被这纸伞困住多日，要不是恩公出现，恐怕我会一直在这伞里了。王宇见女子面善，鼓起勇气说道，姑娘为何困在这纸伞之中，你到底是人是鬼？女子忧愁道，我本是柳泉镇张元亮之女张娟，家中世代做纸伞的生意，谁知家中突遭变故，我被奸人所害，魂魄便留在这纸伞中。王宇听了女子解释后也不再害怕，
上前两步顺势捡起了纸伞，仔细端倪，随后便说道：“这伞平平无奇，竟能够存住魂魄，真是怪哉。”张坚说道：“在伞的内部有道镇魂符，这伞主要依靠这符咒来运转的，可也就因为这符咒是我家的传家宝，十分难得，也因此遭了贼人的惦记。”王宇扯下符咒说道：“你这纸伞经过颠簸，如今已经有了损坏，若是雨天真的有人把它当作雨伞，岂不是这金符全废了？”张娟上前一步，将伞拿在手中打量之后，便叹气说道：“这可如何是好？大仇未报，家里的宝物就要毁在我的手里了。”说完，他便掩面抽泣起来。王宇见张娟伤心痛哭，上前安慰道：“姑娘莫要着急，正好我这包袱中有些边角料，可以帮你做个布伞，这样总比你那纸伞结实几分。”说完，王宇便将包袱打开，这时包袱底部金边的红布吸引了他的注意，于是将其抽出，大喜道：“姑娘，我有办法了，正好我此处有块压箱布料，给你做个布伞绰绰有余。”王宇也不再多说，借着火堆的火焰就开始干了起来。张娟在一旁看得出奇，心中大为欣赏道：“好一双巧手。”过了一会，雨也停了，王宇将伞撑起，一把红色金边的布伞呈现在张娟眼前。他将伞交给张娟后说道：“姑娘，你看可还满意？”张娟接过布伞连连称奇，想不到世间竟然还能有布伞，先生真是手巧。可是张娟面容不一会变得忧愁，随后把伞放在旁边，两手支着下巴说道：“但是有这把好伞也没有用，我这魂魄的躯体处处不便，不知道我的家人现在怎么样了。”王宇明白张娟的意思，他心想自己即使一走了之也不亏欠他人，但是既然碰到了，能帮一把是一把吧。于是他捡起布伞说道：“姑娘，不瞒你说，本来我可以帮你将你送回家中，可是我家中还有个老父亲等我照顾，我得先回家料理一番。要不这样，你先跟我回家吧。”张娟缓缓抬起头，王宇的话让她很是感动，她擦了擦眼角的眼泪说道：“王大哥，你人真好。跟你说实话，我一个人在这里很多天了，我很害怕，我愿意跟你回家。”说完便嗖的一下钻进了伞中。王宇收拾好行囊，将伞背在身后便回家了。回到家中，月亮已经高挂在天上，王宇将行囊收拾好便打开了布伞说道：“张姑娘，到家了，你出来吧。”张娟嗖的一下飞了出来，初来乍到很是陌生的她不断环顾四周。王宇说道：“张姑娘，你先坐下，我去看看我的父亲。”张娟点头应允，王宇便来到了父亲房间。王宇父亲躺在床上，听见了动静，转头对王宇说道：“儿啊，你回来了，家里来了客人吗？我刚才听见你和别人说话。”王宇赶紧将父亲扶起来说道：“是路上遇到的一个朋友，在家里借宿一晚，明日便走了。”两人说话的时候，只听外面却有炒菜的声音，王宇赶紧向厨房走去，没想到张娟挽起衣袖正在炒菜。张娟见到王宇说道：“王大哥，我看你赶了一天路也没吃上热乎饭，我闲着也是闲着，你歇会一会我就给你弄好。”王宇连忙说道：“这可怎么好意思，张姑娘你太客气了，我都不知道该说什么好了。”张娟调皮一笑说道：“王大哥是个大好人，正好我会做个小菜，你就让我动动吧，这边不需要你帮忙，你去忙你的吧。”说完，张娟便继续忙活起来。见张娟认真的样子，王宇怕在这里碍手碍脚，于是退出了厨房。待饭菜做好后，张娟便招呼王家父子来吃饭。王宇将父亲背到了饭桌前，向张娟介绍道：“这是我的父亲。”张娟先是行礼，随后便说道：“大伯深夜打扰您休息了，还望您见谅。”王宇父亲连忙摆手道：“哪有什么打扰不打扰，姑娘客气了，只要不嫌弃我这里简陋就行。”
我儿别的优点没有，就是为人实诚，如果有招待不周的地方，还望姑娘见谅。”双方客气完后，王宇便招呼吃饭。因为张娟现在是魂魄，为了让王宇父亲不起疑心，也在一旁装模作样地吃了起来。吃完饭后，王宇便将张娟安顿好，然后和父亲睡在了一屋。王宇父亲说道：“这个姑娘还真不错嘞，你可要珍惜啊。”王宇笑道：“爹，你想哪去了？我跟张姑娘只是萍水相逢而已，您还是早点休息吧。”王宇父亲咳嗽了两声，转身便睡了。王宇两眼望向星空，心想：“张姑娘要是活着该多好，年纪轻轻就死了，真是可惜啊。”第二日，王宇将父亲安顿好，便带着布伞向柳泉镇赶去。当王宇来到张家后，只见门口凄凉，走进宅院后发现里面狼藉不堪，他大喊了几声也不见有人回应。王宇将伞打开，张娟自己撑伞看到这一幕也是不敢相信，他领着王宇先是来到客厅，又来到了卧室，一个人也没有。王宇安慰道：“看来你的家人走得匆忙，也许都还安好，你先不要急。”张娟瘫坐在椅子上说道：“那日父亲让我带着这把伞逃出了家，他说一起走太惹眼了，没想到那帮歹人行动竟然这么快，可是我的家人都去哪了呢？我一点头绪也没有。”王宇说道：“看来伯父却有先见之明，那你回忆一下，在这之前就没有发生什么奇怪的事吗？也许我们还能找出线索。”张娟经王宇这么提醒，突然惊声说道：“对，有是有，在这之前有个外地的商人来过我家，我听他们聊天说什么宝珠与我家的符咒都是罕见之物，如果合在一起会成为奇珍异宝。”张娟站起身，但又否定道：“可是那日父亲与那商人却说两样东西都是家传的宝贝，如果合成奇珍异宝，要是用在好人手里定可造福一方，可是用在坏人手里便可能生灵涂炭。最后父亲与那商人约好，一定要守好自己的宝贝，不可流入旁门左道之手。”之后那商人便急匆匆地走了，后来父亲便每日忧愁，最后便有了让我逃出家中之事。王宇点点头说道：“那我们不妨先去找那珠宝的商人，如果歹人不是他，那可能下个目标就是他了，我们何不前去问个明白？”张娟觉得在理，于是王宇便带着布伞奔向了阳泉镇。来到阳泉镇后，经过打听，王宇来到了本地珠宝商人的店铺，可是店铺紧闭。王宇拦住路过的行人问道：“这家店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关门了？”那行人转头看了一眼店铺，随后对王宇说道：“你是外地的吧？他们家都关门几天了，之前还来过一帮外地人来到这里，见找不到人便离开了，你们这是投奔亲戚？”王宇打哈哈道：“我们只是路过此地，想要在此购置些珠宝，没想到找不到人，连店铺都关了，多谢大哥啊，那我们去别的地方看看吧。”说完那行人也客气了一下离开了。王宇觉得既然这个商人已经关门，想必也是听到了风声，做了准备，自己在这里实在碍眼，还是先回家后再商议吧。正当他转头离开时，忽然看到一个胡同的角落有个人鬼鬼祟祟地看着他，那人看到王宇向这边看，便将头缩了回去。王宇假装看向别处，随后一转身便躲到了人群中。那人看不到王宇，便移身出了胡同四处张望。王宇快步上前，一把拽住了那人胳膊道：“兄台，你找我。”那人被王宇这么一拽，被惊得想要摆脱，可是王宇却死死不肯松手，并说道：“兄台可认识这珠宝店铺的老板？我乃柳泉镇张家的亲戚，家中变故，特来有事相商。”那人一听也不再挣扎，鬼头鬼脑向周边看了看，随后说道：“兄弟，咱们进来说话，这里人多眼杂，不方便。”于是王宇便与那人来到胡同深处。那人说道：“我家老爷在此让我蹲守，
如果有张家的人来，务必留下。”王宇说道：“在下正是张家的人，还请兄弟带路，我与你家主人有要事相商。”那人看了看王宇，觉得王宇面相不似歹恶之辈，于是说道：“好，你跟我来吧。”那人带着王宇左拐右拐来到一处宅院，随后左右看了看，见没有人跟踪，便把王宇领进了院内。“老爷，老爷，张家的人到了。”那人一边小跑一边向屋内喊着。不一会从屋内便走出一人，那人看了看王宇说道：“你是张家的人？”王宇抱拳道：“在下正是。”那人怒道：“王权，你这是怎么看的？这人怎么会是张家的人？我不是和你说了吗？张家的人是女儿，你怎么拉个男的回来了？”王宇一听连忙说道：“这位老爷先莫要生气，我这就把张家人叫来。”说完便将布伞撑起，张娟站在了伞下。王宇指着那人说道：“张姑娘，你看这人是你在家看到的那个商人吗？”张娟定眼一瞧，确实是当日来家里的商人。那商人看到伞下的张娟，先是一惊，随后说道：“你是张元亮之女张娟？”张娟点头道：“正是小女。”那商人上前连忙将王宇和张娟领进了屋内，经过与商人交谈了解道，原来那次张家归来后，这边便提前提防，故关了门面，但是也经常遇到不明身份的人前来打听。商人得到一个小道消息，就是有人看上了两家的宝贝，见两家不卖便想强取豪夺，谁知他们行动如此之快，先是去了张家，现在张元亮生死未卜，他这边也是岌岌可危。商人边说边拿出一个锦盒递给了张娟。张娟拿到锦盒疑惑道：“叔叔，这是？”商人说道：“现在既然已经到了这一步，我也不再隐瞒了，这便是我那家传的宝珠，你们拿去吧。”张娟将锦盒打开，只见一串白色珍珠，很是耀眼。张娟被这宝珠光芒照到，感觉有股暖流席卷全身，她向商人说道：“此宝珠为何交于我们？还有，您可知道那贼人到底是什么来路？”商人说道：“其实你家的符咒与我这宝珠原本出自一家的，这还要从我们祖辈说起。当年我们的祖辈都是一处道观下的弟子，还俗之时，祖辈的师父便将这两件宝物交给了我们的祖辈，并且嘱咐我们以后无论如何也不要让他落入贼人之手。可是后来被一个叛逃师门的道士知道，他便想依此宝物修炼邪术，于是便千方百计夺走我们两家的宝物。可是祖辈有一训，宝物万不可落入奸邪之手，因此我们拼了老命也没有交出去。”商人站起身走到了门口，对着天空仰头长叹道：“可是我们的力量实在过于单薄了，在那人势力面前犹如螳臂当车，我看你还是将这宝珠拿走，一并交给开封府包大人。听闻包大人是现世的青天大老爷，白天审人，晚上审鬼，相信放在他的手里也许能够造福一方。”王宇看着一串宝珠，再看看张娟，他对商人和张娟说道：“眼下拿着宝珠多有不便，不如将宝珠与那布伞结合在一起，一来掩人耳目，二来也好试试效果。”就这样，王宇便开始拿出干活的工具，将宝珠缝在了伞的内部。完工后，王宇将伞打开，只见宝伞竟然自己转了起来，并且散发出金色和白色的光芒。商人与张娟连连称奇道：“想不到两件宝物在一起竟有这等奇象。”王宇将伞取回并合上说道：“这伞能够存住魂魄，散发的光芒给人一种温暖的感觉，相信这光也是邪祟惧怕之物，不如我们将这把伞取名为摄魂伞吧。”商人连连点头称赞道：“王公子真是年轻有为，这两件宝物经你之手竟然能够变成一件宝伞，真是想也想不到。眼下你们还是抓紧将宝伞早早交给包大人为好，所谓怀璧其罪，你们还是小心行事。”就这样，王宇将宝伞收好，
辞别了商人后便先赶回了家中。他与张娟商量道，明日我便将宝伞交给包大人，可是你以后怎么办？张娟闷闷不作声，他看向窗外说道，等见了包大人再说吧。王宇见张娟心情不是很好，也不再多说，便转身去看望父亲了。张娟觉得今晚过后恐怕再也不能与王宇相见，于是又来到厨房，准备做一顿丰盛的晚餐，就当做最后的晚餐吧。当饭菜做好后，王宇将父亲背到了饭桌前，这时气氛显得有些哀伤，王宇有些不舍，可是又没有其他办法。正当他们把注意力放在饭桌的时候，突然宝伞好似受到了感应，发出一闪一闪的光芒。王宇见宝伞异常，便将宝伞打开，谁知宝伞光芒照到王宇父亲后，王宇父亲瞬间如释重负，竟然站了起来。王宇难以置信道，想不到宝伞竟然还有如此功效，看来是父亲身上的污秽之物被宝伞吸走了。王宇父亲说道，儿啊，看来我这身体还死不了，以后你就忙自己的事去吧，不要顾及我。张姑娘，你有什么用得到的地方尽管吩咐，我还想多吃几口你做的饭嘞。张娟被他这么一说有些害羞，刚才还尴尬的气氛瞬间变得好了几分。就这样，王宇的父亲恢复硬朗，王宇不再有后顾之忧，第二日便出了家门，来到了开封府。来到开封府后，王宇和张娟将事情的前因后果告诉给了包大人，包大人通过手下便将那歹徒一伙一网打尽，随后命展昭将张家的家人找回，并寻找到了张娟的尸体。包大人对张娟说道，姑娘宅心仁厚，想不到竟然英年早逝，实在令人惋惜，可是人鬼有别，如今你大仇已报，心愿已了，还是安心的去投胎吧，我与地府打好招呼，给你个方便。王宇听后不舍道，包大人，听闻您白天断人，夜里断鬼，您可不可以救救张姑娘，她实在太可惜了啊。包拯看出了王宇怜香惜玉之心，奈何自己根本没有变法救张娟。就在这时，从空中飘来一白衣道女，犹如仙女下凡，她落下后说道，在下云梦山修者欧阳，见过包大人，我有办法救这位张姑娘。说完弹指一挥，宝伞飘到到了她的手中，随后她便念起了咒语，只见原本虚化的张娟真的变成了人。欧阳说道，我在山中算道，包大人以后定有劫数，此伞不如放在我这里，待劫数来临时，我便持伞出手相助。就这样，宝伞被云梦山欧阳带走了，王宇和张娟在包拯的见证下成了亲，从此二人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看完这个故事后，不知道您有什么感想？欢迎在下方留言，不要忘了点赞和订阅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